看多多。雏菊，小朋友和多多一起画一朵清新可爱的雏菊吧。我们先画一个小圆，然后沿着它画一圈花瓣，一半接着一半。接下来为雏菊加上可爱的小表情，最后再用直线和弧线画出雏菊的叶片。接下来我们开始上色吧，我们先用黄色的笔为花蕊上色，将花瓣留白，然后用粉色为雏菊的脸颊和嘴巴上色，最后再用绿色为叶片上色。哇哦，一朵漂亮的雏菊画好啦！小朋友，你学会了吗？后面有详细的步骤图，你可以跟着多多再练习一遍哦。下一期视频中，多多会和你一起画一朵美丽的荷花，小朋友，我们不见不散哦。